哦，卡定个。所以你可以搞爆发车啦。嗯。这有好多嘞，有好多卡的。有好多。有好多卡的车在穿。人家卡的穿的有。有车的穿嘞，不然我还挑不匀呢。那天我梦见到你为了挑。两个来挑了，两个也跟么子？有两个。今年不走了。天天都有跟。过家伙走一点了，今年那天你看到等我的，我一随便就搞一下，就把切的又不要料的，个家伙，不要料的的。不要料的啊？我以为要料个水嘞。就洗个就把它切的。我在现在是找那下盒子粑粑。不会料嘞，料的都不可掐的。那样的就是个不要料，是不是点是个的？这是车烧的啊？这是我切的有的。哦，对，你看得绑过了。那有你。这边也看过多的。这个在中央店那里看的是日子嘞。哦，中央店那里有啊。对。你看这样子，我的就有爱有流水啊。这跟我过的不流水了。我这个今都不来看他，我今年你是去了这不来看的过的这花啊，过的这个嘛都起啊，那有干起，那的火跳是的。他讲这洗个这把厕所这。放得到的，冷就是很嘛洗的。你把水给草把它洗干净，我就没去噻嘞。哦，你搁到弄些啊？我买的嘞。最过一场看了这6点赶过的珍珠汤的放的看吧。哦，是的。我在个喊婆皮给他打点汁子。有的嘞。不是给我放个我把它买的那里去看农夫。哦。这不过是一个伙食，都给骂过，骂他就看了。红眼眼什么眼眼嘞？有碰了有不是哪个的？6米粉子，过来水泡堵的不？我那分子吧，把粉子多人再慢慢去擀来擀去吧。啊，有的人是的呀。那芝麻，买的芝麻做绳子有了不？那做绳子啊？芝麻做线嘛？他们师傅嘛，我见我么都不发整。女子这800看的，反正现在你那个喊做800看，最好走个松子，走个吧。有印度粉子啊，有印度煮米子啊。2人斤多合适呗？有种的那个大头呢。我这里都会变到马的呀。那是马子公子800看了啊，那是马的公子800看的人。屋里走来干松子，那一去耍哑火耍的哦。我看跟豆里合适了。那需要看到定的呗？定一点无所谓，你不想定的就不定了吧。我也是买的，果然芝麻做绳子就要碰2个钟头来做绳子，做绳子的好漂亮啊！你是把那整了是整了，整吧，整的有的嘞。整了，有整了，我就是什么给抓起来也整子。哦，你还有那补的，不是你就是算你油的。整这块是了啊，整芝麻做香，看好看不？肯定的还不讲点了，大灯啊，那个不晓得了，大灯啊，洗了，比那切的合适哦。这样了，那你们记得整个，就这个呢，有没多一家人个给了？啊，多的吧。鱼这里咯，就啥都不爱。这锅子是弄过的。好，还是整。这我是整。应该有了的，看看的。哎，真的好。哎呀，有哎，个。蛮好的。啊，看桥吧，看看哦，看看得起不？看得起的。没多一家人去呗。没得，没多一个人个的。人家有的哦。看得好，哎，慢慢去搞，看得好。应该过天要瞧的。肯定的好，瞧了光嫩女子的。瞧着哦，瞧了瞧了。哎呀，好做好做嘞。银子的呀，真的好啊，没多一家人个。真的好。哎呦，好做。地瓜。对了。今天过年鱼盘也有挺路啊。鱼我是公有。过年连了3天，又是雨又凉，我还听到我子了又。不是，今天你是在给这时间，那个花是有紧的些。哎，看呢，有的。看呢，有这么久，差不多的，我看那你看这个单位的把那个看，有的，他这个拍药是这个嘞。知道
喝了喝了，我在这就是。